非常感谢各位媒体，各位媒体的朋友来到机场来接我。这一次呢是应沙国极高层的这个官员呢邀请前往沙国做这个访问。那在3天2夜很紧凑的行程中呢，我们与沙国见到了7位部长级的官员。那么他们对于台湾的这个电子工业、这个精密机械工业及半导体工业都非常有兴趣，希望能够引进这些工业呢，这个在沙国在产业转型中希望能够跟沙国有一个合作的机会。当然，我也是这个对于他们的能源政策、石油的这个未来的政策，以及他们的石化工业的发展，也学习了很多的宝贵的经验。那当然，我也去看了他们0到6岁国家帮你养的政策，沙国很多年轻人，以及他们这个高等教育的研究发展的投资有非常大的投资，对未来新科技的发展。那么让我改变过去，好像沙国只有石化工业，还有对年轻人就业的辅导，让我也学习到很多。那当然，这个我这一次也参观了跑了1000多公里的行程，参加当地的国营事业的管理，尤其石化工业、巨型工业的这些管理，他们为什么能做到世界一流，以及这个各种新兴产业的一个政策。那么对我来讲，这是我常常讲的东进西合、南拓。我觉得沙特阿拉伯是中东市场，也是全球回教市场很重要一个市场。那么当然，我也是希望能够看到将来台湾能够走出去，在这经济发展的过程中，这个新的市场南拓呢能够涵盖到中东以及全球的回教市场。那么这一次学习到非常多然后回来以后会整理以后向大家慢慢的报告。那么这一次去中了解到沙国的签证的费用很贵，要数百块美金，我也跟他们最高阶层反映了，当场就得到承诺会给我们很特别的价钱这个签证费，希望呢这台湾中华民国能够跟沙国呢能够开始大家能够建立有更多的经贸外交往来的关系。所以这一次呢发现到签证费那么贵，大家不去观光原来签证费太贵了。我想最近呢他们会宣布一系列的消息因为他们当场也给我承诺，希望能够调降这些，就加强双方台湾与沙国、中华民国与沙国的一个经贸往来。好，今天就想报告这一些，因为我回来要整理很累。谢谢大家。那么详细的问题的话，我让我的参与发言跟大家说明，好不好？中秋起义吗？中秋起义吗？被开除党籍怎么办？会跟新民党合作吗？什么是这样？关于媒体报道，郭办这边在出现之前说这个韩国瑜，昨天韩办也发出那个澄清的逐字稿。那李嘉诚在第一时间是有否认这件事情。郭董他从政界，从商界到政界其实也是想要改变这种龌龊的政治环境那他自己是一个，大家都知道他是政治素人啦，他不懂，也不会，更不屑去操作这种情况。所以还是觉得他们在转移焦点嘛，转移农事的焦点。这应该是大家普遍的
看法，但是我们不予置评。那我再次强调是，郭台铭先生，他不懂、不会也不屑去操作这种情况。希望呢，郭台铭董事长可以暂时忍受屈辱，以大局还有团结为重。我们的确是以大局为重，我们以台湾中华民国为重，以2300万人的未来生活为重。那他会是要希望可以支持韩国这部分，以这大局。我们对于韩先生，我们就是祝福2个字。新民党不是有说要给这个郭台铭门票啦？你怎么看这件事？我们很谢谢这些好朋友他们的支持跟鼓励啦。那基本上呢，会有这样的传闻出来，也显示说大家对于改变现状的紧迫跟焦虑。如果今天郭台铭先生他有决定要参选的话，他会独立参选来做参选人。可是郭台铭办公不用这么急着说要在这个9月17号前要表态。这部分时间点我们的确都还在研议当中，并没有说有确切的情况。毕竟这个郭先生他才刚下飞机，接下来还有行程要赶，那这部分呢是蛮慎重，必须要去考虑的事情，所以没有办法这么快就给大家答复。你刚说独立参选的部分是跟那个柯还有王是不同的。不是这个意思，就是说大家志同道合，可以一起为中华民国来努力跟打拼。但是如果说一定要以什么样的形态来参选的话，郭台铭先生如果真的有要参选的话，他会独立参选的姿态来参选。所以他主动脱党意思是这样吗？不会跟任何政党合作的意思吗？目前没有这样的考量，所以他会主动脱党的意思。现在这部分其实以前已经强调过了，也主动权不是在我们。那未来会用什么样的形式，还有什么样的联署的方式等等，这些形式我们真的还要再思考，请大家多给我们一些时间。好，那因为独立参选人身份的话，就是9月17号之前要来完成这个联署的登记。那现在目前刚刚因为我们今天其实郭董事长他刚回来台湾，那他有没有提到说他这个日期时间点真的没有确定，但是就是跟大家报告，就是9月17号之前，我们一定会跟大家来宣布。那怎么看这个韩朱配的搭配？就是祝福啦。我们觉得这也是他们的决定，或者是他们有他们的考量，这部分我们就不多做评论了。李嘉诚那边昨天有发声明，强调说那个关于送钱这个说法，可能是周刊的问法，他们并没有讲。可是你们的声明里面好像有直接指涉说是韩夫人可能要转移这个农社的焦点。这部分就是我们综合各界的意见，我们做出这样子的新闻稿。那另外一部分呢，就是我刚刚所强调的，就是这种方式，并不是郭先生这样子政治素人会去操作的。但是想问有关那个外交签证的那个部分，就是刚刚郭董特别提到。对，那这个是这次，因为这个外交部跟他是总统职权，那这样子宣布是以私人身份，还是说今天是以国家怎么样的身份去做谈这个事情？刚刚郭台铭先生也特别提到说，他这次去沙国真的是收获非常多。那其中一点就是他自己亲身的感受，因为这次去沙国办签证高达800块美金，他觉得说，如果以这么高的美金的签证费来讲，一般人是没有办法负荷的。那由于这次去跟皇室成员有见面，那对方有当场承诺说，如果未来郭先生有机会为中华民国服务的话，他们愿意把这样子的经费降到80块钱左右。郭董事长有送月饼给柯市长吗？还没，他有我们会考虑，我们会考虑，对。